刚刚看了生活活页上的它的广告，306册是造化之通，写的是造化之通。造化真的很造化。师尊呢，总是有些惊人之作，像这2个礼拜我就变成咳嗽大王。一咳2个礼拜，应该时间是很少。我听说有所谓的百日咳，百日咳，要咳100天，咳100天就等于是3个多月了。2个礼拜是小意思，不过我咳的声音很大。每一次我在家里咳的时候，隔壁的狗都在叫。我一咳，狗就叫；一咳，狗就叫。这一弹一唱，那只狗以为我是在跟它讲话。莲旗上师呢，你有听到有。狗的叫声跟我咳的声音很像，真的是造化，这就是造化之通，什么都是大王，连咳嗽也是大王。我一咳整个餐厅都震动，所有的人都看着我。